你能不能快点钓啊？我都剩这几条了，还不给我塞牙缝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个傻熊，这鱼连水大杆儿，我真是服了，我这鱼还咋吃？你别虚掉了，开关，没看见我都掉沟里了吗？不关心我都算了，还跟他说风凉话。不是你叫我来吃鱼的吗？那你这样我还咋吃？给你钓。好嘞，这不钓上来吗？